们现在默契都不在戏里面，都在戏外，穿同样的牌子鞋子，你跟我讲，那也就是他的奴才。我怕有太抢戏我怕大家都看我这颗头。我喜欢我的生活是有波折的。他就是一个做工的人呐，对，就是很乐意做工啊。那个比手画脚吗？我跟你们讲了这么多好话，不要玩这个游戏。他一定会做这个动作啊！你今天不是做美食节目吗？不舒服。My Video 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甜心。大家好，我是明顺。我叫高明明，人如其名，高冷又聪明，常常摆出一副不可一世的傲娇感。话不多，但是讲出来都是字字重点。然后我们经营的这个 Q18集团呢，它就是一个量子科技的公司，它来发明，创造人就是我了。对，他创造。在戏里面就是演的叫做柯博士，那也就是他的奴才，他的奴隶。他叫我做什么，我就发明什么。他叫我不要发明什么，我就不要发明什么。对，所以整个旗子都是他在走，是。那我是在为他付出。我们现在默契都不在戏里面，都在戏外，穿同样的牌子鞋子，你跟我讲，好恐怖。这就是完全我们演绎的量子纠缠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其实我们真的接这部戏都是在导演以外，我们都有互相联系，因为其实对我来讲啊 ，Q18 跟科技的东西，我真的是一窍不通。我就叫他来演嘛，我说来陪我演，拜托拜托。而且我就跟他讲说，你知道我们现在的粉丝，我们不能除了上面我们已经有粉丝，我们要往下发展，一定要往打入年轻，接个位置挤进去，对，扎根这样子。我们两个有一场戏，他做了对不起我的事情。所以我要处罚他，所以那时候我们也为了小孩要一个完整的家，所以才会有永恒之戒这个产品的问世。有一场戏我一直记忆很深刻，就是我摸着他，我问他：“你爱不爱我？”我爱你。你说的是真话吗？如果你想听这种话，得把永恒之戒拿下来。因为他曾经就出轨，然后我还是选择跟这个人生活在一起。这个东西是他告诉我说，我们把戒指拿掉，你才会听到真正的答案。然后我最后还是跟他说，还是戴上。那种感觉就觉得说，其实不想听到真话啦。我不就是好像高明明很可怜，他好像一副就是我是个女强人，我很坚强，但是其实原来其实我觉得她是一个不敢接受真话的一个女人。不是短发，我戴的是假发。那时候讲到科技的时候，我第一个就直接冒出来第5元素的女主角那样子。本来是想说可以再缤纷一点，然后后来就想一想，就是好像又玩得怕了，太多了，我怕有太抢戏，我怕大家都看我这颗头。我反而觉得他一定要跟科技的东西反差。但虽然他嘴巴讲的台词全部都跟科技有关系，但是他的一生我都觉得一定要跟人很接近，他不可以有一丝像老婆这种头发。对，我就觉得如果他是这样，他就有一个神经病。长寿我不会买，我都这么老了，我再继续长寿下去，其实是很痛苦的。你看到那些跟你一样年纪的可能已经走了，那你的心境又跟年轻人拉不上，我觉得是痛苦咯。但是要是以后的那种 AI 量子技术啊，它帮人类做完所有的工作，我们不用打工，然后我们还是保持的健康，就是那当然是最好啦。但是你还是会空虚啊，生活一定很无聊啊，你没什么东西可做了。我喜欢我的生活是有波折的，是有曲线，有好不好，就是问题来要去面对它，解决它。对啊，那个才是一个完整的生活啊。他就是一个做工的人啊。对。就是很乐意做工。这个戏在这个时候上，跟现在的社会、跟现在的世界，是很适合观众去看跟探讨，可以找到自己可能要发问的问题，或者是你要找的答案，可以在这个戏里面找到。那个比手画脚吗？我跟你们讲了这么多好话，不要玩这个游戏。不会玩游戏啦。我先讲不管2个字。第2个字啊。这样好猜了吧？我都晕了。好猜吗？第2个字啊。第2个字。量子。演员，我们戏的演员。演员啊。理解。对呀。好，你学嘛，对。我直接给你2个人。这是什么？小心笔画，要没办法播出哦。这黑字白字。
有了，你看。哎，怎么可以这样？可以啊，就2个啦。 3个字啊，第一个字，他每次一做菜的时候，他一定会做这个动作。盐，金老师，盐，黑字白字，哎，这有了，你看。对，有没有？盐，那个厨师有没有？你今天不是做美食节目吗？盐，哎，第二个字，有什么意思？好啦，黑子啊，炎亚纶啦。对嘛？可以吧？还可以吧？哈，有接近。很热，要不要多几题？没有，我不要什么贵阳他，我要装可爱3连拍。所以我很厉害。真的吗？好，那你装可爱3连拍。不舒服。哎呦天哪！哎呦！我的天哪！哎，结果对他跟我讲，结果是他没事，我们脸红了。从半导体到奈米科技，量子运算、量子感应、量子生物技术、量子 AI。Q18 身为最先进的科技先驱，提供人类最美好的生活。科学家的职责就是不断的寻求突破。我们 Q18会永远站在科技的最高端。我想要拥有生命，想要更了解人性。